开饭啦！今天吃个香椿芽啊。热死了，酸辣枣，凉拌球葵，两个梅豆腐，折耳根，而且我吃不来这个折耳根，多吃几次就有习惯了。这个好老，这折耳根有点老啊。你是不是羡慕啊？谁羡慕你那个折耳根？你以前还说它臭。现在我爱吃了。你怎么一直吃折耳根？折耳根都没了。你等你炒那个葵花了没？炒那个什么什么？炒了。在哪里啊？少了折耳根，吃外壳。那个。先把它把壳扔那里。随便炒啊。搞不了了，我错了，全是肥肉，全是肥肉。这个我也吃一个，我吃个蛋吧。你没看现在夏天做饭就这个样子，
像汗蒸一样。这块瘦的，好不好吃？好吃。用这个红烧调料酱做这个红烧猪蹄，不需要放盐的啊。吃完了。姐妹们可以去拍一张啊，拜拜。面条，今天吃这个二宽的这个面，咖啡。这是木耳菜，好好吃。